有的人用尽全力珍惜你，你却不在意，有颗心一直为你等待，你却视而不见，有多少情不被重视，所以走开，有多少身影不被珍惜，变成背影。感情不去论对与错，只有真不真，缘分不去说长与短，只有惜不惜。把你放在心里的人，或许只是平静的相守，始终是你为唯一的，或许只是默默的等待。人总是不懂得知足，总以为唾手可得的随意就有，心有时会犯迷糊，看不到平淡背后的幸福。别用自己的骄傲伤一份珍贵的缘，别让自己的冷漠输一颗难得的心。感情经不起平淡，友情经不起风雨，同甘共苦时几多相扶，几多温暖，有几多不弃推杯换盏中，几多承诺，几多誓言，有几多坚定。真正的感情没有经历过平淡的相守，美丽的诱惑依旧在身边的才是真心守候。真正的友情唯有历经风雨的共苦，人情冷暖的变换，依旧珍惜以对才是最美的难得。浮世变迁，感情也好，友情也罢，辉煌时有多少人靠近，落寞时又有谁还在。人心难得，难得人心，历经平淡走过风雨的情，值得一辈子去爱护去珍惜。东西不用会生锈，感情不为会生怨，无论何种感情不维护都会疏远。世间的好从来不是单向，人间的情向来不是一方，永远没有理所当然的付出，更没有不求回报的给予。一颗心等待久了得不到回应会伤，一份情搁置久了总被无视混凉。爱与不爱需要干脆，不要随意折腾一颗爱你的心，不要轻易挥霍一份爱你的情。爱是彼此的珍惜，也是双方的在意，情是柔弱的花朵，用心呵护才会醇香。若爱请真爱，不爱请放手，尊重别人也是尊重自己，彼此安好便是晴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